我叫何幸福。我是简爱，简单的简，相爱的爱。人这一辈子不会只有一条出路的，人不应该只是活下去，还要能活得明白，活出自我。好好努力奋斗吧，他们越是瞧不起咱们，咱们越好好活着。人生抬头的时候总是很难的，一步一步会越来越好的。幸福，你这么闹到底图啥？那非要说图什么？我就图分辨个好坏对错。如果连好坏对错的理都不讲了，那人活着还是人吗？你得罪了书记，那你以后咋过嘛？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咋过咋过，我不信他还能吃了我。咱不惹事儿，可也不怕事儿，你不能总是平白无故的受人欺负。咱没啥关系背景，但是只要咱努力了，使劲活着，不管将来过成啥样，都能对得起自己。忙着经历波澜，忙着积攒勇敢。我就想当跟单员，我想当业务员，我也想像老高一样，我也想改变世界。我这人又爱学习又肯吃苦，你就试我一次，如果不行你赶我走，我可以不要工钱。咱做事不能犹犹豫豫的，得敢想敢干。只要你能按照有机菜的价格收我的菜，那我们将来就扩大生产，我们要修建大棚，要提高生产量的。幸福，还是你行。我们会好起来的。希望这个世界也能够因为我变得更美，变得更好。人生嘛，遇到坎儿了迈过去就好了。刚来这座城市的时候，那时候一个人在一个陌生的地方，没有依靠，就迷迷糊糊的，每天都给自己打气，告诉自己，只要你肯努力，未来一定会更好。